welcome. We're here in the class of 2016, and we're here to present Psalm 23. 大家好，我们要背诵诗篇二十三篇。 耶和华是我的牧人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他是我躺卧在青草地上，领我到安静的水边。 他是我的灵魂苏醒，为了自己的命，他引导我做义路。我虽然经过森林的山谷，也不怕遭受伤害。 因为你与我同在，你的杖、你的竿都安慰我，在我敌人面前，你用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杯满。 我一生的日子必有恩惠慈爱紧随着我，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，直到永远，直到永永远远。